我叫豆包，我是小鱼，我是小林，我是思文，我是王小萌，我是哈尔滨玉米，我是胡月，我是小皮子，我是石文，我是小丽，我是杨玉米，我们是玉米，我们是国产玉米。今天是玉米爱心基金12周岁的生日，这里是新西兰提卡布湖，我在厦门。我在北京，我在阿坝州，我在安徽芜湖，我在我的家乡河南，我在广东广州，我在山东大学，我们在无锡，我们在广州。祝玉米爱心基金12岁生日快乐！祝玉米爱心基金本命年生日快乐！祝玉米爱心基金12岁生日快乐！希望我们一起走过更多的12年。和你一样为听障儿童加油，有爱就有希望，有希望就不要放弃，车车铁牛我爱你，成都见。我和你一样，一样的坚强，一样的。这首歌每年此刻都会唱，这首歌永远不改编曲，这首歌每一次都要站着唱，和你一样。谁在最需要的时候轻轻拍着我肩膀，谁在最快乐的时候愿意和我分享，日子那么长，我在你身旁，见证你成长让我感到充满力量。谁能忘记过去一路走来陪你受的伤，谁能预料未来茫茫漫长，你在何方，笑容在脸上，和你一样大声唱，为自己鼓掌。我和你一样，一样的坚强，一样的全力以赴追逐我的梦想，哪怕会受伤，我是绿春，祝玉米爱心基金成立12周年生日快乐！2018，让我们继续关注听障儿童，有爱就有希望，有希望就不要放弃。